送给我一箱东西，现在过去把它取了，说是里面有一个华硕的平板电脑是送给我的，顺便帮他修2个东西。这是帮他修的一个台灯，这是华硕的平板电脑，他送给我的。这兄弟太客气了。什么东西？吸尘器、充电宝，这是行车记录仪。今天先给这兄弟修一下这个米家的台灯，但具体什么问题我现在忘了，需要给他打个视频再确认一下。台灯什么问题来着？插着电的时候摔了一下，台灯上面那个座儿它摔到里边了。吸尘器激活完充不了电是吧？吸尘器我是在我们当地一个店里边，他收了我20块钱。当时在他店里边试的时候，确实那个劲儿挺大。拿到家之后，这个就又不能用了。看一下。断了，焊盘，找了半天没有找到一样的 DC 头，换不了啊，只能修这个了。我再看这个吸尘器，先测这个电池的电压，一点电没有。测下这个电池的内阻。125毫欧，这电池废了。看这个156，我这有2节正品的全新电池，给它换上。这是个新的。这个吸尘器也修完了。